首歌是一生爱你。刚开始不是很好吗？不要埋怨，我手很酸。你要不要我给你举着？如果放松木就更好了。嗯，放松木就行。你现在在上班？喂。下面一首歌是《主，你是我的力量》。
下面一首歌我们之前没有唱过，然后今天是第一次唱，然后叫《进入你的同在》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我要回想，回想。
高贵羔羊，颂赞荣耀，荣耀，荣耀归羔羊，颂赞圣洁，圣洁，圣洁的真神。圣洁的真神，圣洁的真神，最后一句，圣洁的